因为它跟鸡胸肉一样，它就是一。我们刚刚把这个拿，我们刚那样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义父。今天我们要教大家3种口味的鸡腿排。疫情期间嘛，然后就找点事情做，就来增加我的体重，然后看我的肌肉会不会变大。增加体重就要吃很多东西啊。其实鸡腿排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，因为它又有蛋白质，然后热量又很高。比起轻的鸡胸肉来说，因为轻的鸡胸肉不好吃，然后热量又很低。首先，我们现在做第一种韩式辣味鸡腿排。我们要来准备鸡腿，因为它跟鸡胸肉一样，它就是一个，它就是跟 Costco。好了，反正鸡腿你要买哪一种都可以，只要是鸡腿就对了。首先呢，我们要有20克的辣椒酱和15克的辣椒粉。辣椒酱就是这种我们是去哪里买的啊？一般超市都买得到这种韩式，它是糯米辣椒做的这种辣椒拌酱。其实这个酱啊，你看起来红红，它其实一点都不辣哎。然后再来是辣椒粉，那辣椒粉我们去哪里买的啊？我是在网络买，不过超市也有卖，反正它就是韩式细辣椒粉。然后这个是15克。然后再来是这个泡，这个泡菜其实这款泡菜我觉得是不推的，大家在 Costco 可以跳过，不用买它。为什么？它真的很咸。我看人家说它放久一点，它会发酵后就不会那么咸。可是我们放超久，它就是变酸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全部混在一起，它整个很像变成面粉，它就变成狗狗了。我们把这个酱料均匀搅拌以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个鸡腿拿起来。然后把这个酱涂在这个后面，我可以用手涂吗？可以哦。如果你觉得它真的太稠，其实可以加一点水。哇，这个感觉很辣呢。这个分量可以做2只鸡，你就把它当做是那个抹巧克力酱，然后抹在吐司上面，这样慢慢抹。我们的腌料啊，只要抹在肉的那一边就好，皮那边不要抹。我们之后要来煎的时候啊，就可以皮朝下去把油逼出来。可是如果你把腌料也腌在皮上面，它会没有办法逼，是不是？可以，可是它很容易超回它，因为那个腌料它在油还没逼出来之前，它就先超回它了。它整个就是很韩式的味道，那个辣酱的味道，很像那个豆腐锅，韩式豆腐锅的味道。因为那个豆腐锅应该也是用这一些酱料去做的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拿出我们的密封袋，要把它包起来。好像一片吐司的，送进去。OK， 这基本上呢，你要腌1天。如果你急着要吃的话呢，你就腌个1个小时就够了。这个基本上呢，最好是腌2个小时。那如果可以的话，就是前一天做，然后冰一整个晚上，它就会比较入味啊。它会比较入味。第2个口味是我们的味噌风味的鸡腿排，我们要准备味噌、煎鱼露、清酒，还有煎鱼粉。这个是烘大喜的煎鱼粉。我们把味噌给推下去，煎鱼酱有2汤匙，我们就不用特别去查它的2汤匙多少，我们就直接给它倒下去。白糖1汤匙，我觉得白糖可以少一点的，不喜欢太甜。然后再来是清酒，然后再把它全部拉在一起。我觉得这个味噌可能会比较不好拉。不会，它比较好拉，因为你加很多液体的东西。你知道为什么我会觉得不好拉吗？因为我之前煮味噌汤的时候，我曾经就是直接把味噌直接丢一块到那个汤里面去，然后后来拉一拉，发现它怎么拉它都拉不散。其实味道蛮香的，好像到了日本店一样。煎鱼粉有加到吗？哇，我们少加一样东西。我们先把肉丢进去，然后再把酱倒进去。第2个口味完成了，其实这样看起来蛮有成就感的。这样一包，冰到冰箱里去。来，接下来是奶油蒜味鸡腿排，我们要把5颗蒜头切成末，要吗？要，只是看起来笨手笨脚的。我通常是用这样刀子，然后再把它压下去，就不用 bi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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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对。我可以就是直接切这样就好了。尽量切细一点，它会比较入味。好，小时候啊，晚上的时候肚子饿，然后我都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，我就会把蒜头没有那么可怜啊，煮面再把那个蒜头的那个末全部丢到那个面里面去，那个面就会蛮香的。那个是我发明的吧？我自己发明，我就是叫它蒜头面。对，国小6年级的时候，晚上肚子我就会偷偷这样自己煮，好独立哦，很酷哦。然后再把这个蒜头给丢进去，
下个步骤呢，就是我们的奶油。其实我本身是不爱吃奶油的，给它淡锐，可以有粘住然后再来是盐巴和黑胡椒，不就用这个感觉就特别高级吗？我现在把它搅一搅，因为它其实摸起来还是蛮软的。哦呦喂！我收回刚刚那个话。好了，我们把它拿去微波啦。它整个硬到一个硬邦邦10秒钟。前阵子微波了一颗水煮蛋，它整个在里面爆炸。我觉得鸡蛋会爆炸。它整个爆到一个不行，然后喷的里面的那个全部都是。我们刚刚把这个我们刚刚把这个奶油拿进去微波了10秒钟，它整个融化到一个不行。其实很香很香很像铁板烧味道哦。很像是对铁板烧，然后那个龙虾，对，然后再把我们的鸡腿给丢进去，蒜头米蛮好的。好，完成，我们3个口味都完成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连我都会做。其实备料不需要花很多时间，就是你自己把东西拿一拿，然后再把它全部都丢到密封袋里面，然后放到冰箱里让它腌一阵子。那我们现在的事前准备就先到这边，那接下来我们就等几个小时过后，我们就把它拿出来煎，然后吃吃看了。好了，我们经过1个晚上的腌制，我先从韩式的开始。其实我觉得韩式如果那个酱是甜的，就会变成那个韩式辣鸡那种辣鸡，你知道吗？就是韩式炸鸡啊。那它的酱，那的确很像炸鸡，只是因为我没有让它做的甜甜的，不过这样比较不会腻啊，蛮好吃的。只可惜好像少了一个味道。如果满分5分的话，我给它4分。那如果酱油再加上去的话，应该就是4.5分或4.8分了。总而言之，我觉得蛮好吃啊，不会让你觉得很腻。第2个口味就是奶油香蒜，其实我最期待这个口味，因为它在做的时候，它那个蒜头和那个奶油的味道非常的香。有点失望，就是刚刚那个奶油香散发出来的时候，真的很香。可是你吃下去的时候，就奶油和蒜香是有一点点而已，吃起来就是没有入味啊，只有表面有一点点奶油味而已，很可惜耶。还是这个其实应该要腌很久啊，下次腌1个礼拜好了。那样。奶油香蒜满分5分，我给它2分。因为给它2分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我们花了那么多功夫，切那么多蒜头还有奶油，然后下去，结果它没什么味道，就不够入味啊，我觉得很可惜，2分。下一个就是我最不期待的日式味噌，它闻起来就是一个味噌汤的味道，好想吃日本料理啊！好吃哎，对，很像日式酱烧盖饭这些上面的那个味道。你知道全部最重口味就是这个，因为它味道蛮重的。日式味噌我给它4分，因为它那个味噌味道吃久会有点腻，但整体它是好吃的。我最喜欢的是韩式的这个，因为它味道没有那么重，所以如果你需要吃很大量的话，它吃起来比较不会那么腻。其他这个像是日式味噌，它吃起来因为它味道很重，所以你吃久了都同样的味道的话会蛮容易腻的。有加一些调料之后啊，对于那种需要增重的人来说算是福音啊，不然你一直都吃一样的鸡腿排，就是完全没有调味或只有加盐巴的话，吃久不是蛮腻的。有时候加一些新口味的话，人生有一些变化，会感觉比较开心一点点。好，那今天我们的影片就先这样。那喜欢的话就回去自己试做看看。那就这样啊，拜拜。